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大拿电脑维修店，我是你们大拿姐，分享日常维修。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苹果13寸的Pro 故障现象的话呢，就是这个位置，看到了吗？就是这个位置 ，Touch Bar 这个位置，应该是让什么东西给砸了一下，所以导致整个 Touch Bar 不亮了。电脑使用一切是正常的啊。那 Touch Bar 不亮了之后的话呢，这个是大姐楼上的一个小姐姐。 自己的话呢，买了一个 Touch Bar 在这里，让大姐帮她更换。那这基本上故障现象很显而易见了，那就废话不多说啊，我们先给它关机。那这个机器我们关机，关机完了之后，我们把底壳给它拆。A2338新款，应该机器的话应该是1920款的。A2338 M1的芯片组了，应该是的吧？那这个底壳我们就拆开了啊。 这个机器真的好新啊！这机器大拿姐看了一下，本来就想只是说看能不能拆掉Touch Bar，直接给它拆了，应该是不行。所以的话，我们需要把这个主板全体都给它拆下来。那就废话不多说吧，先断电。 那这个主板我们就拆下来了啊，推算这个机器用的估计也就是半年，不超1年左右。那这块就是这个 Touch Bar 啊 ，Touch Bar 这个底下它还有颗螺丝啊。那这个 Touch Bar 这块的话呢，比之前难多了啊，各种叠跟叠被子似的，比之前要复杂。 这基本就拆的差不多了，在差不多的时候的话呢，我们开始处理屏幕那一面，那就是这一块。这块的话，因为Touch Bar的话，它是一个玻璃体，我们在拆的时候，它肯定可能还会碎，那么就找一点胶带。好，那就这样，我们就可以拆这个Touch Bar了啊。 那这个条条我们就拆下来了啊。它这个玻璃体的话呢，一般是2层的，像我们只是说把这个玻璃的晶片这一层拆下来了，它这个下面呢还有一层晶体，这个晶体的话，基本一拆它就脱落，那怎么办呢？就只能把它给铲下来，所以说这就是保护键盘的原因啊。 那这个Touch Bar大姐就已经拆下来了啊，反正都是玻璃碴子。那拆完之后的话呢，我们先把这个清理一下，相当干净。那我们把这个Touch Bar给它装回去。那这个Touch Bar我们就装好。 那这个Touch Bar基本上装的差不多了啊，我们把这个主板给它装回去。那这个主板我们就基本已经上平了，上平了，我们接着就把所有的螺丝给它拧回去，先固定一下主板。那整个机器所有的螺丝我们都拧上了啊，我们开机看一下Touch Bar好了没？好，插上电啊，屏幕亮了，看一下小姐姐的密码是多少来着？好，进系统了啊，这个Touch Bar已经亮了，我们调一下暗度，看，那证明这个Touch Bar我们就换好了啊，看到了吗？好，那这个Touch Bar已经换好了。那关于这个维修分享视频到此就结束了，喜欢我们的关注我们，拜拜。